Yeah, I got something to say. Check this out. 爱情超越任何颜色，没有规则，不票价格。我记得对他的光泽就叫做快乐。爱情超越任何原则，这个的人会有几个？我记得唯一的要求就叫做快乐。礼物买不了真心。白痴哦，你不要开玩笑啦，赶快跑啦。我只有好个性。暂时逃不了环境，外貌协会的。学长是我的，所以你不要跟我抢，知道吗？我想你们看你的书啦，不想听你讲话。看他脸很讨厌，死猪！邀请学名。在干嘛？在。八题吗？第七题。哦，不好意思。那第七题考地震，地震。洛琳怎么了？嗯？老师没有啊，你刚有听到地震吗？是哦，地震哦，哎，可能有一点哦。哎，老师继续啦，继续。对对对，好，老师是在震的。那第八题，第八题哦，我们考龙卷风。刚真是谢谢你哦。没什么啦，我只是不想让你有事情啊。可是我之前都对你这么不好，你干嘛还要帮我？因为我不想失去你这个朋友啊，我们是朋友吧？对啊，可是我还是会不好意思啊。哎呀，都怪我自己太肤浅。没关系啦，过去的事情就让它过去啊。那我请你去吃饭。OK 啊 ，OK 啊，走吧，走。哎，可是不要像上次吃这么多啊！哎呦，知道了。好，走。啊，他好可怜哦，还是给他一点钱吃饭吧。我只剩下100块，给他还是不要给他呢？哎，算了啦，他比较需要，我给他好了。哎，阿里。哎，学长，你要去哪里？我正要去吃饭了，要不要一起吃饭？不用了啦，学长不用了，你自己去吃就好，我不饿。骗人，明明就很饿啊。没有啦。没有钱干嘛还逞强，还把钱全部捐出来？可是他真的很可怜啊，所以我觉得帮助他一下没关系。不对了，算了啦，走，我请你去吃饭。好，不用了啦。赶快啊，走啊！能不能再靠近一点点？想说出你所有感觉。尽尽管最只有自己的世界，温暖太阳为你迎接。哦哦哦，能不能再靠近一点点？能不能再勇敢一点点？就算让我知道我永远只是单恋，我也会藏着感谢，笑着和你说再见。艾文，干嘛？
听说你最近跟那个肥林不错啊。没有，你应该会喜欢上他了吧？不会吧，洛林哦，那个肥林哦，阿文怎么可能会喜欢他？哎，那可不一定哦，现在肥林是很有价值的咧。也对啦，也对啦，现在有起价，他最值钱的啦。哎，你们不要那么过分哦，讲话。他很可爱啊，哪里不好？哎呦，有人生气了。不会真的喜欢他的吧？我微笑着让香味停留，缘分走到这也来扯不走，像夹心饼干中间有甜头，继续下去不需要理由。我唱着你怀里面的那些多余的画面全被跳过，你的眼中只有我。我轻轻地尝一口你说的爱我，还在回味你给过的温柔。我轻轻地尝一口这香浓的诱惑，我喜欢的样子你都有。我轻轻地尝一口你说的爱，只会微笑的看我。我轻轻地尝一口，分量虽然不多，却将你的爱完全吸收。我轻轻地尝一口你说的爱我，还在回味你给过的温柔。我轻轻地尝一口，味道香浓的说，我喜欢的样子你都有。我轻轻地尝一口你说的爱我，舍不得只会微笑的看我。我轻轻地尝一口，分量虽然不多，却将你的爱完全吸收。洛琳，我喜欢你。洛琳，我喜欢你。学长，你不要乱说话啦。我是认真的。